每次都会变色。只要我用这个针去照它就会变成这个移动。这是它的腹部的部分，那前面比较粗的一些石头缝隙，它的螯大不大？这只毒性比较强，它比较细嘛，所以它的毒性是相对比较弱的物种的先。就这样走。你会帮它咬一些温柔啊？它的尾针来补给，来捕捉猎物啊。